记者许世颖综合报道。拥有地罩杯好身材的港星林千羽长相甜美，被封为港版妖妖。过去她因与富商在公厕打野炮爆红。她和圈外男友翟志荣交往三年多，今年五月带球假，预产期十月底，两人日前飞去冲绳旅行。她昨在 IG 上传孕肚及丰乳照片，自嘲被老公笑是企鹅。只见林千羽 PO 出海滩比基尼照，上围因怀孕胀奶看起来更加丰满，更笑说大肚子被肥仔，应指老公，说肥仔说我现在像企鹅。